亚太报道。各位听友好，今天是北京时间2023年9月29号星期五，我是佳远。这次亚太报道的主要内容包括：709大抓捕事件株连无辜，王全章、李和平等律师家属求学受阻；7+3=8吗？11中秋调休模式引发公众不满；中国领导人习近平提出积极参与世贸改革，引发外界关注；台湾首艘自制潜艇建成下水；蔡英文重申捍卫家园决心。消息人士披露，中国黑客盗取多达6万份美国国务院邮件。接下来就请听这次节目的详细内容。中国当局打压709大抓捕受害律师的同时，这些律师的家属们也受到株连。律师王全章11岁的儿子被北京一家民办国际学校拒绝入学。王全章表示，事件已经对孩子造成心理创伤。另一位709律师李和平的女儿也因为承受不了重压而休学。以下是记者高峰的报道。律师王全章的11岁的儿子，小名全全的王广威，今年升上5年级。近日，王广威通过了北京一家民办国际学校新辅学外国语学校的面试笔试，上星期办理了入学手续，却在同一天下午收到校方的退学通知。王全章尤其不满的是，过去一个多星期，校方没有做出任何解释。到了当天的下午，孩子就被要求退学，他们没有给出任何的解释。我们就跟学校沟通，包括我给校长写信，给这个法定代表人写信，但是没有得到任何正面的回应。我就开始求助于行政机构，向教委。这么多天过去了，我们没有得到任何的回应。他完全不在乎我们，完全不理睬我们。迫于某种压力，你不能接受我们的孩子，你给我们一个说明，我们也能够说得过去。但是他们完全不在乎，就是很明显，有人打打招呼，然后学校就不加思索，不分青红皂白的就不让我们上了。自从王全章被指触犯颠覆国家政权罪后，据了解，早在2016年，北京公安已向王全章一家当时居住的石景山区所有幼儿园和早教中心下令，不能接收王广威。2019年王全章服刑的时候，当时只有6岁的王广威所就读的学校遭警察连续多次施压，最终校方不堪压力把王广威辞退。王全章说，如今再度失学给儿子带来了巨大的心理创伤。那我现在孩子就很郁闷，很受挫折，就不愿意去上学，不愿意再去那个接受美好的事物，很容易愤怒，会把一些问题归结到我父母身上。我要带他出去玩，或者带他找别的学校，他都不愿意去。另一709案受害律师李和平的妻子王俏玲表示，由于在北京被暴力逼迁，几个月前带女儿回家乡河南居住，并安排她上网课。问题是，居无定所的压力极大影响了13岁女儿的情绪，导致她难以专注于学习，其后在迫于无奈下选择了休学。王俏玲说，女儿正处于敏感的青春期，担心巨大的压力进一步影响到她的人际关系。她一方面觉得这些人很坏，另一方面她却常常的考虑说，为什么我们总是在这种被逼迫被欺负的里面。那对于我们大人，我们在这当中会消化，但是你到孩子身上他会有压力。他现在的状况是不愿意见熟人，那更不愿意见就是说我们之前圈子之外的人，因为他觉得自己本身存在就很跟别人不一样。过去维权律师王宇和刘小媛的儿子都曾被当局禁止出境。自由亚洲电台记者高峰香港报道。近日，随着中国国庆和中秋双节来临，中国民众迎来一次长假。然而，原本有7天的国庆假和3天的中秋假加起来却只有8天时间。对于这一情况，不少民众在网上写下了7+3=8这种看似错误的等式，表达自己的不满。以下是本台记者孙成的报道。来自广州海珠区，在当地工作多年的徐先生告诉记者，对于今年的这一放假安排，他认识的人们各有各的看法。我觉得对这个制度的看法因人而异吧。
不少人会喜欢比较长的假期，但是大部分人还是很繁重调休的。今年的中国国庆和中秋长假是从9月29号放到10月6号这8天。此外，由于中国的调休制度会将假期之外的部分休息日变成工作日，因此人们要在10月7日星期六、8日星期天这2天上班。这意味着，在8天长假结束之后，人们还要连续工作7天。这种放假调休安排是中国国务院办公厅在去年12月公布的。徐先生说，他感觉放假虽然快乐，但是假期结束后要连上7天班，令他倍感压力和焦虑。很多人呢觉得放假就是放假，这样7天又要加上3天，但是其实只有8天假算什么呢？而且之后又要上7天，实在是受不了。在往年，中国国庆长假通常是10月1日到7日这7天，中秋节假期则有3天。在今年，由于中秋节是临近中国国庆假期的9月29号，因此这两个假期就被合并在了一起，但总天数却不是10天，只有8天。对此，有不少中国网民在微博上写下了“7+3=8”或者“3+7=8”这种看似错误的等式，对这种放假安排表示不满，认为自己的假期实际上变少了。有网友表示，学了那么长时间的数学，原来7+3=8呀。现居美国加州湾区的维权律师陈泰和认为，这种现象与中国本身不科学的假期制度有关。他认为中国应该学习美国的灵活放假方式，说道。这假期，反正我在美国，我觉得都好灵活的。我反而觉得中国的假期制度是非常不科学的，都要人来调。中国国庆和中秋的法定假期时长分别只有3天和1天，因此今年的双节8天假期中，实际上有4天不是法定假期。在这4天中，有2天属于每周双休日，还有2天就要通过调休的方式，将8天假期之后的双休日变成工作日。这也就导致了先放8天假，再上7天班的情况。陈泰和以他生活的加州湾区为例，表示在湾区不同城市的不同学校，很多假期的安排都会有所不同。他举例说，有些学校还经常放一个雪假，滑雪的时候，那也有一周的时间放假，就是每个学校都有这个雪假的时间，是灵活性的不一样的。自由亚洲电台记者孙成，旧金山报道。中共总书记习近平日前在中共中央政治局集体学习时提出，要积极参与世界贸易组织的改革，提高驾驭高水平对外开放能力。有学者认为，事实证明，中国的经济已经无路可走，而西方工业国家正在重新构建新世界贸易体系，建立新的秩序。以下是记者古婷的报道。据新华社、央视等官媒报道，本周三，中共中央政治局就世界贸易组织规则以世界贸易组织改革进行了第8次集体学习。中共中央总书记习近平在会上说，对世界贸易组织进行必要改革是普遍共识，大势所趋，提出全面参与世界贸易组织改革和国际经贸规则调整，以高水平对外开放促进深层次改革高质量发展。现旅居日本的中国政治问题学者洪湘南认为，过去20年，中国经济腾飞得益于加入世界贸易组织，现在又提出要积极参与世贸组织改革，无非是想控制世贸组织。但从正在杭州举行的亚运会开幕式看出，西方主要国家领导人不愿参加中国主办的活动。他周四对本台说，年初我就说过，经济是压垮他的最后稻草，这是躲不过的。如果没有开放，不走当年的11届三中全会的路啊，可以说11届三中全会以后，老邓的手里还是试水，而且国外没有那么大的阻力，国外是展开臂膀欢迎态势啊。现在真正发达国家认清它，特别是在俄罗斯问题上和世界普世价值的对立上，它必将会被孤立。官媒报道说，习近平指出，加入世界贸易组织是中国对外开放的里程碑。短短20余年，中国货物贸易总增长了11倍，成为全球第一货物贸易大国，140多个国家和地区的主要贸易伙伴，对全球经济增长的年均贡献率近30%。资深时事评论人士马巨接受本台采访时说，中国领导人强调参与世界贸易组织改革，
要坚定维护以世界贸易组织为核心的多边贸易体系权威性和有效性，以及反对将贸易问题政治化、武器化、泛安全化，其实是想如何巧妙地利用国际贸易体系的规则，他说。而事实上，今天的国际贸易体系的规则已经被世界主要的一些西方大国呢所摒弃。世界90年代在以克里林顿为主导的强烈的推动之下所建立的冷战之后的世界的贸易新秩序，也是这个新秩序全球的地缘政治版图。那么我们所看到的，包括像中国这样的国家，它的所谓的崛起都依托了这样的一个规则。而西方发现这个理想主义的全球化在推动过程当中造成了大量的社会问题和全球发展不平衡的问题。习近平在讲话中将高水平对外开放作为一项重要的发展战略。马骏认为二十国集团的成立正在削弱世贸组织的影响力，因为世贸组织的软弱类似于今天的联合国，美国和西方都希望改变这种规则，而今天的西方贸易体系正在调整和改变应对中国的策略，以重构世界经济和地缘政治版图。自由亚洲电台记者古婷报道。台湾自行建造的潜艇海鲲号星期四首次亮相。台湾的总统蔡英文强调，国建国造展现防卫自主、捍卫国家的决心和韧性。预计到2025年，台湾将有3艘具备作战能力的潜艇在海军服役。以下是本台记者夏小华发自台北的报道。我正式命名你为海鲲军舰。9月28号，台湾首艘自制潜艇命名暨下水典礼在高雄台船公司厂区举行。蔡英文总统宣布命名为海鲲军舰之后，进行了执屏仪式。历史将会永远的记住这一天。过去潜舰国造被认为是不可能的任务，但今天由国人自己设计打造的潜舰，就在大家的眼前，我们做到了。蔡英文强调，潜舰国造不只是目标，更是我们坚定守护国家的具体实践。潜舰是中华民国海军在战略及战术上发展不对称战力的重要装备。我们的国防军备除了对外采购，更要落实国防自主，才能让战力持续更新，让我们的国防更具韧性。蔡英文提到，台湾未来会完成原型舰的装备安装、测试和海试。在2025年，这一艘潜艇加上海军现役的2艘舰龙级舰艇，将会有3艘具备完整作战能力的潜艇在海军服役。承造的台船公司董事长郑文龙在致辞中提到，该潜艇耗时7年，投入1000名人力，中间经历3年 COVID-19 百年大疫，仍然能够如期举行下水仪式，要感谢所有参与者和其眷属。郑文龙说，以前在台船这边的船舰的命名典礼当中啊，我都会在这边报告，哎，这个船有什么性能什么性能啊。那既然它是隐秘制造啊，那就容我今天什么都不报告了。郑文龙强调，海鲲号舰尾设计为 X 型的舵，这个跟我们现在的拥有的4艘的十字型的舵是不一样的，这个设计是我们自己全部重新设计的，没有说什么外面讲说我们去抄袭旧的，没有。郑文龙提到，台湾约有100家营建制造商参与了海鲲舰的制造，原型舰的台湾自制率约占40%。台湾的国防安全研究院国防战略与资源研究所助理研究员江西彪接受自由亚洲电台采访说，从2013年那时候海军司令陈永康访美，告诉美国人说我们不能继续再等下去了，我们要卷起袖子自己干。跟他的 counterpart 讲，然后回来2014年蓝绿都有了这个自己造潜舰的这个共识，然后2016年启动海昌计划，2018年开工，2013年今天下水，那我觉得很了不起，未来1-2年就可以顺利的交船。周四的海鲲号下水仪式中，包括美国在台协会台北办事处处长孙小雅、驻台北韩国代表部代表李英浩以及日本台湾交流协会副代表冈岛洋等与会见证。自由亚洲电台记者夏小华台北报道。距离台湾总统大选的日子越来越近，
各界都在关注中国是否会对这次选举做出干预，以及台湾将如何应对。台湾的外交部长吴钊燮表示，自台湾首次举行民主选举以来，中国从没有放弃介入。他还呼吁各国关注中国对他国选举的操作，并加以防范。请听记者陈子飞的报道。台湾的外交部长吴钊燮周四与外国媒体见面，对于台湾如何应对中国在选举的干预，吴钊燮表示，从1996年台湾有民主选举以来，中国已透过不同的方法介入，包括以军演恐吓、动员台商反台投票，以及近年的认知作战等，均不能成功影响到选举的结果。但他认为中国对台湾的操作值得国际关注和防范。中国政府在介入台湾选举的这个事情上面，是他们从来就没有放弃，而且他们一直想要这样子做。台湾已经是一个民主国家，如果中国能够成功的在台湾的这个民主选举里面做操作，达到中国所想要看到的这些结果的话，我相信其他的民主国家也会送到中国的这个操作。所以对其他的国家来讲，那这个也是一件必须要去防范的事情。他表示，在过去一段时间，看到中国放大一些对台湾政府不利的消息，以影响台湾政府的信誉。同时，中国试图通过频频的军演，创造如果特定候选人当选，会使台湾爆发战争的氛围。但他认为，台湾已面对来自中国的威胁多年，目前的威胁不至于动摇选举的结果。他又说，民间也有不小的智库，民众已清楚中国的相关操作，相信中国这一次对选举的干预也不会成功，相信世界会与台湾一道防止战争。如果中国对台湾发动战争的话，对全球来讲都是影响非常重大的事情。那现在有很多的这些主要国家都有提到台海的和平与稳定事关全球的安全与繁荣，所以我们最重要的这个事情是要避免战争的发生，或者是说要吓阻战争的发生。吴钊燮以中国新版的地图把南海列为领土范围为例子，表示不仅是台湾要面对来自中国的威胁，特别是菲律宾等在南海周边的东南亚国家也同样受到中国扩张主义的影响。台湾有计划与同受中国影响的国家寻找更多合作的机会，除了菲律宾，印度也是台湾未来发展合作的对象。那有关于印度整体的这个安全情势，是我们非常关注的一个项目。像印度最近针对南海的这些发言，我相信那个印度他们也希望说能够跟其他的理念相近国家有更多合作的机会。我想印度是一个世界最大的一个民主国家，那我们台湾也会持续来跟印度进行合作。吴钊燮感谢多个友邦国在刚结束的联大会议为台湾发声，也呼吁联合国修改政策，希望台湾有一天能加入联合国和其附属的机构。就亚洲电台记者陈子飞报道。联合国人权理事会正在瑞士日内瓦召开会议，在星期四举行的一场关注中国妇女权利的周边活动上，藏人、港人和维吾尔人妇女代表反映中国压迫妇女的情况，包括把西藏女童强行送进寄宿学校、强迫维吾尔妇女绝育等，并关注中国米兔运动参与者黄雪琴的案件。请听本台记者吕希发自伦敦的报道。在活动上，多名藏人、港人和维吾尔人妇女代表回应联合国消除对妇女歧视委员会今年五月针对中国妇女情况发表的报告。人权组织中国人权捍卫者代表菲琛特别提到中国米兔运动参与者独立记者黄雪琴。他说，黄雪琴引起了中国民众对于女权的关注，却因而被控以煽动颠覆国家政权罪。而检控方提出的罪证竟然是指他和劳工活动人士王建斌定期聚会讨论社会话题。中国政府不应害怕世界听到他们的声音，然而中国却使他们失踪，威胁他们的家人，把他们定罪判监。这些女性在做的只是把一点点尊严还给被体制压迫的人。而中国少数民族妇女的权利就更加的脆弱。世界维吾尔代表大会发言人阿尔金反映，维吾尔族妇女被送到中国官方所宣称的再教育营以后，遭到性暴力对待，甚至被性侵以及被强迫绝育。
他表示，不少维吾尔族妇女被强迫和汉人通婚，并被强迫绝育，使维吾尔族的出生率下降。自由西藏学生组织活动主管多玛反映，藏族女童被强制送往寄宿学校以后，被剥夺以母语学习的机会，不能保留他们的文化以及宗教传统。他特别提到，联合国专家在过去的15年一共提出了25次访问西藏的要求，都被中方拒绝。15年前我只是个小学生，现在我已经成为一个在联合国向你们发言的女性了。然而中国仍未允许联合国专家进入西藏，身在西藏的藏族女孩不能再等15年去等联合国专家到访了。香港大律师黄瑞红就讲述港区国安法实施以后香港公民社会被摧毁的情况，并提到一年一度的香港38妇女节游行今年也被迫取消。中国驻联合国代表极强反击，声称维吾尔族人口上升了25%，然后他所引用的却是10年到18年的官方数据，而不是最新的数据。中国代表放下狠话，表示谎言说1000遍也是谎言，有任何理由压制中国发展的企图都不会得逞。值得留意的是，部分发言者只是通过网络以声音发言，没有露面。美国驻联合国代表强调，美国深切关注中国针对人权捍卫者以及公民社会代表的报复行为，并铭记10年前准备到日内瓦参与联合国人权理事会会议时候被北京警方带走并在拘留期间死亡的中国人权活动家曹顺利。自由亚洲台的记者吕希，英国伦敦报道。美国一家智库近日发布的一份报告发现，中国当局正在动用除了战争以外的所有国家性手段来实现其扩大国际影响力的目标。本周四，有美国议员指出，与其将美中目前的紧张局势称为竞争，不如说中国不惜一切手段试图称霸。以下是本台记者经纬的报道。在华盛顿智库战略与国际研究中心本周四举行的对话会上，美国众议院美中战略竞争特设委员会成员、共和党籍众议员罗伯·惠特曼直言，竞争需要在公平的环境、同一套规则下进行，但中国对此并不感兴趣。China will use every means, nefarious or otherwise, ethical or otherwise.中国想要称霸，因此中国将使用一切邪恶的、道德或不道德的手段来赢得这场支配美国、支配世界经济的竞争，在取得明显优势后，在市场上取代美国，从而实施威慑。这与1938年世界所面临的情况相当，但表面上有所不同。中国在某些方面更加的邪恶。惠特曼表示，他从与印太国家的沟通中发现，中国在该地区持续施加激进的经济和军事影响力，令当地各国十分不安。他说，在过去5年里，他看到该地区国家的态度发生了180度大转变，包括日本将国防预算翻倍、菲律宾积极寻求与美国合作等。在南海问题上，随着中国与邻国多次就主权争端发生冲突，台湾也面临着紧迫挑战。惠特曼议员说，美国的优先事项是确保填补积压的对台军售，时效性至关重要。The other things that we need to do are additional efforts to help train the Taiwanese. 我们需要做的其他事情是额外努力帮助台湾训练军队。为台湾军队提供军事建议非常重要，确保我们像帮助乌克兰一样帮助台湾，但在台湾必须做更多的努力，提供更多的物资和支持。他进一步分析说，与乌克兰不同的是，台湾作为一座岛屿，地理位置特殊，因此支持台湾是一场与中国的后勤抗争。如果中国试图侵略台湾，中方将不惜一切代价切断台湾岛的燃料和食物供应。今年8月，战略与国际研究中心发布题为《没有战争的竞争：中国战略战》的战略报告。该报告指出，中国正在非武装冲突范围内开展前所未有的行动，以扩大北京而削弱美国及盟国的影响力。这些行动涉及复杂的间谍活动、进攻性网络活动、社交媒体虚假信息、经济胁迫及针对企业、大学、政府机构和非营利组织的行动等。该智库高级副总裁琼斯领导的报告作者团队警告说，美国及其盟友对中国政治作战的反应不利。
上述报告呼吁白宫国家安全委员会设立新工作组，以协调各个政府层级的应对能力，共同削弱北京的扩张行动。报告还敦促该小组着眼于寻找中国弱点并加以利用，在削弱中国影响力、切断北京与海外关系方面主动出击。自由亚洲电台记者经纬华盛顿报道。中国对美国实施网络攻击的行为日趋严重。路透社日前引述消息人士披露，多达数万份美国国务院的电子邮件在此前的网络入侵事件中遭到中方黑客窃取。以下是本台记者乔千恩的整理报道。路透社9月27号引述美国联邦参议员埃里克·施密特的工作人员透露，美国国务院网络资讯官员在当天的简报会中证实，针对美国国务院的网络攻击行动，导致10个账号多达6万份邮件被盗，而这10个入侵的账号当中，有9个涉及东亚和太平洋事务。美国官员及提供国务院电子邮件服务的微软公司今年7月曾表示，中国官方背景的网络黑客自5月份以来已入侵了包括美国商务部及国务院等大约25个机构。但截至目前，这一网络攻击行动所造成的损失及危害程度仍然不明。施密特参议员在周三的简报会后表示，美国需要加强对这类网络攻击的防御，并认真审视联邦政府对单一网络服务供应商的依赖。报道指出，美国指控中方是这起网络攻击行动幕后黑手的举动，恰逢两国关系日趋紧张之际，而北京当局则对此予以否认。以上是本台记者乔清恩的整理报道。中国的民主人士依然坚信真理，运用非共产主义世界的内部政治和社会改革的力量。海洋生物还有酸化，海洋生物多样性已经。那么毛泽东的文革就确实可以跟斯大林的大清洗。中国近年来对俄罗斯的援助金额相当于对非洲各国总额。亚太时政历史构成，异议者见地，弱势者心声，兼听则明。听自由亚洲电台播客，了解中国多一点。苹果、谷歌及 Spotify 等各大平台均可订阅，免费收听。听众朋友，接下来我们再关注几条其他方面的消息。据香港《明报》27号报道，网传中国军方一批高级将领正在接受调查，其中除了外界广传的国务委员兼国防部长李尚福，还包括火箭军首任司令魏凤和以及军委装备发展部的两名现任副部长夏清月和饶文敏，海军北海舰队司令王大中。报道还指出，由于这一波受调查的将领众多，又波及军工行业，中航工业、中航科工、中国兵工和南方工业都有高层被带走协助调查，因此不排除解放军即将开启一波大调整。据中国维权网星期4的消息，河南郑州一基督教教育机构亚伯书院近日被当地民族宗教事务局带头冲击，金水区民宗局就此发出行政处罚事先通知书，责令其停止擅自开展的宗教教育培训，并打算罚款20万元。维权网在消息中指出，中国政府目前对基督教的镇压是全方位的，无论是家庭教会还是教育机构，一律予以严打，使其无法正常活动。据每日经济新闻网报道，长江商学院星期3发布的2023年第三季度投资者情绪调查报告显示，愿意投资房地产的人数自2020年8月以来持续大幅下降。本期意愿计划在未来一年内削减国内房地产投资的受访者净占比，升至创纪录的31.7%，比2020年8月上升了32.5个百分点。另据彭博社报道，调查显示，投资者对房价的悲观预期似乎是他们态度谨慎的原因之一。调查报告作者、长江学院的会计与金融教授刘进等人建议，中国决策层近期应该实施力度略强的货币政策，以稳定楼市。各位听众，这次的亚太报道播送完了，谢谢收听，再会。